长辈接触地板滚球这个运动，我觉得非常好，他们很容易就上手，而且很容易有成就感，然后可以训练他们的反应力、专注力，然后团队合作的精神。他们借着这个运动，他们真的感情变得很好，而且在运动、在比赛的时候，常常有很多的笑声。我觉得这个运动真的长辈都要来练习、来尝试，非常推荐。我觉得我们机构的长辈开始接触地板滚球这项活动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变得越来越有目标，然后越来越社会化。那他跟我们工作人员的一个互动越来越融洽，因为他们有共同的目标，想要一起去完成一件事情，尤其是有比赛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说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我大概是在3年前第一次接触到地板滚球，发现这是一个非常有益于老年人的活动，所以我就一直持续的参加。参加这个就是很开心，好玩嘛。我每年都很期待的滚球比赛，因为我第一次参加的时候就有看到100岁的人参加，我希望跟他一样，越来越有想法，越来越想玩。打地板滚球，越打越熟练，就越来越有信心。有信心就会觉得更好玩。他坐在椅子上可以跟人家输赢，然后让头脑清醒，而且又比较容易有增加我们的记忆。我接触地板滚球以后，我发现它对那个老年人的最好的方法就是它有一个互动性，还有一个团体性，然后可以出来走走八卦，然后运动。我觉得对老年人来讲是一个又轻松又愉快又好相处的地方。我觉得这个最主要是在让大家有团体合作的机会。那这种团结并不是口头上讲，而是说你在球场上互相的那种的体谅，互相的关心，拿出策略来去救自己的局。我觉得这才是我们的团结的所在。健康，然后长寿，然后大家都能团结合作。阿公阿嬷，要拼命！精彩体育赛事，感谢锁定 HotSport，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大家早安，欢迎透过转播一起来欣赏到是第11届阿公阿嬷地板滚球运动会。今天转播团队是来到了三重国民运动中心，来为您送上今天一定会乐趣十足的精彩赛事。今天的转播工作是由我主播秉承，以及在身旁的球评是刘祥龙老师及台亚卫星转播团队一同来为您服务。老师早安。是，然后我想在今天因为今天其实阿公阿嬷的地板滚球，它其实竞技性可能来的不会是那么的强，最主要是大家一起在球场上面去同乐，然后去享受一下比赛的感觉。每年到这一场比赛，我都心情就会特别的不一样，因为平常接触的其实比较多是竞技组的选手，然后参加的是比较相对于更认真一点的一些赛事，这样。是。但一旦我走入了这个阿公阿嬷地板滚球运动会的现场，我的感受到的气氛就是完全不一样。对，其实这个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一般其实在看到地板滚球的时候，可能比较多都是这种所谓 BC1 到 BC4 的选手，对。但是呢，我一直认为这就是一个很热龄的运动，这是一个全年龄域的运动，因为所有人其实都可以参与，无论是阿公阿嬷，甚至是像是我这个年纪的，可能比较偏中壮年纪的，或者是再更年轻一点的，其实都可以一起坐下来玩。没有错，就是我们联盟除了把这项运动的竞技的部分尽可能提升到最专业的那个部分之外呢，其实在推动地板滚球想办法往全民运动的这个角度去出发的这个宗旨，其实也在我们想要推动的那个计划里面这样子。因为主播一定知道，就这个运动其实说穿了那个最核心的规则其实是很简单的，在一个很简单的规则里面却可以玩出很多的变化。没错。所以小朋友的打法，年轻乐龄可能有乐龄的打法，那竞技组当然有竞技组的思考逻辑这样子。所以尤其是像是如果是2个选手同时在场的比赛
的话，这个运动哦，我个人会认为，它除了是斗你的技术以外，你还斗了你的脑力、你的团队纪律，怎么去安排你的技战术，就很重要。像我们在第一场比赛哦，会先看到的是孔乐组，所以在今天我们第一场比赛其实可以看到，就是这种比较偏全民式的哦，就是他们在阵中里面其实会有一位比较年轻的，那在跟着阿公阿嬷一起玩。通常的话，以我自己的观察，这个要么就是家人，要么就是同样是可能出自于这个疗养院或老人之家的这些陪伴者，所以大家可以一起玩，因为平常还是得要受到登记。有些时候我们看起来好像是很简单的事情，真的是操作起来是完全不一样，跟想象中完全不一样。所以有些时候你在旁边看阿公阿嬷可能投的不准，如虎入上。相对看起来是比较年轻一点的队友这样子哦，是，大家可能就会很理所当然的对号入座说，哦，那应该是年轻的队友，可能比较进入状况嘛。哦，其实不是这样子哦，其实有时候不一定是这样子，我们要打了才知道哦，因为阿公阿嬷有的时候真的是深藏不露这样子。对。你光从他目前看到他整体的，不管是造型啊、服装啊，或是样貌，你其实很难判定他擅长什么球这样子。那更重要的是，有的时候那个年轻的组合啊，也会给一些不一样的火花，或者思考上会给一些不一样的刺激这样子。哦，所以真的，老师刚刚我觉得你有提到一个关键点哦，就是以为年轻的会比较强，但是以我自己转播比赛的经验来讲话，我还发现其实真正稳的都是比较常在打球的这些阿公阿嬷。年轻的好像比较像是上来陪玩，或者说他是来试试看的。他其实，在球龄上面的话，跟阿公阿嬷比起来，还是有差哦。那个稳定度还是有差。所以通常在这种情况之下，还是需要阿公阿嬷出来 carry 一下。比赛已经正式开始了哦。那现在有点开心，都忘记。对，比赛已经开始了。好，那现在的话是这个卫生福利部北区老人之家 C 队哦。来投掷他的蓝色色球，那看起来的话 ，OK， 白色的母球的话，其实已经算是要进入到场地中间，因为它是在中央的十字线偏后了哦。好，蓝队打出了一颗还不错的球。不然我正想讲说，其实我们刚吐槽年轻人打得不好，结果红队第一颗其实丢得还蛮好。现在红队同样因为比较年轻的选手要丢出来。哦哟。这个 push 是蛮精准的哦，因为通常如果说是自己发的球，你自己的射球可以去这样子去做靠的话，代表你本来在平常的时候就有特别练这个球。哇，夹在了红白之间，爱知杯第一队，他前面虽然说可能有3到4颗的无效直球。就是在效果上面啦是比较小一点的，但是这一颗其实我觉得是蛮有机会的。对。那个是哦，那个真的是啦啦队，我以为每个场地都会有，还是要稍微 promote 一下。
对，基本上是看不到的，因为竞技组的规则其实踩的比较死，你也不能在后面去做一些奇怪的事情。对对，而且跟竞技组不一样，是它在地板上面的限制是只有这2个，它并没有分成6块。对对，而且在那个整个规则的判定上面，比如说你真的有一些踩线，或者是就是比如说屁股离开椅子这样子的所谓的犯规行为发生的话，在阿公阿嬷那个运动会里面的原则上，我们还是以有点像劝导的方式，有点像警告的方式，有点像提醒的方式去，我们还是希望顺顺的把比赛完成，并没有说一定要抓到对手犯规啊或者怎么样这样。所以刚刚在开场的时候才会讲，它的竞技性可能没有其他的组我们平常看 BC1 到 BC4 还这么高，但是它最重要的是要去同乐。就看起来刚刚真的爱加倍第一队哦，那个很关键的第40哦，第50哦，很关键的第50，站到了一个非常有利的位置，这样。接下来就要看有没有第2分哦。就我们刚才一直提到，就是竞技的部分呢，好像没有像所谓的竞技组的部分那么的强烈，但我觉得第一局有一点打我们2个人的脸，球都非常的靠近哎，而且那个关键的第50，它刚好卡在红白之间，是真的卡得漂亮。最后第2分也有进来哦，所以爱加倍第一队是拿下了第1局，并且呢是取得了2分，目前在大比分上面是2比0，暂时领先。那在赛前也跟主播就是有聊到说，整个节奏上面呢也是会非常的快速的，因为阿公阿嬷有的时候比我们想象中还要快很准，更何况他平常如果有练过的话，他大概都知道要怎么样去出手。对，在战术上面的话，大家心里面已经有个底。接下来下一次要看到的是蓝色色球，这个是老人之家 C 队。取老人之家 C 队应该是爱加倍D 队。哦，不好意思，现在是爱加倍 D 队。对，他们的名字也像他的正向哦，爱加倍。他们一样是知道了自己的这一边哦，所以他们刚刚等于是破了老人之家 C 队的这个罚球局。哎呦，结果第一球没有控制好，出界了。所以要再来第2支哦，第1支直接出界，被裁判老师给拿走了。哦，第2支就漂亮了，非常非常的漂亮哦，这个位置角度是非常好的。那大家可以注意到，他现在发球这个位置其实蛮靠近边线的，大概只有20公分的差距。那这就是希望可以除了在距离上面对红队造成一些压力之外呢，在那个危险性上面也对红队想办法造成一些压力。对，因为接下来大家可以发现，接下来红队在丢蓝边这一边的时候会非常的小心，因为一不小心就会出界。好，前面的这2支目前呢都没有办法更靠近母球，但是至少在一条线路上面的话，会让爱加倍D队是会被遮挡到的。接下来就是看起来是要直接全部去做 save， 就是全部把它防守住。这有一点就是边跑边防守啊，对，进攻边防守的感觉这样。但这个其实，在国际赛上面，竞技组的国际赛上面，他们尤其在团体赛的时候，他们可能在拿到了直球权之后，他们并不会直接的去往母球去做进攻，他们会先布局一下。等我布局的差不多，可能可能用1-2球去布局完之后，我再正式的把自己的色球给靠到母球上。所以其实，在策略上面，真的并不会说很直观，就是我一定得要这样子。目前为止，我的观察，阿公阿嬷其实在所谓的解球、撞球这件事情上面，可能或许是考量力道，或许是考量技术，其实在使用几率上面是低的。比如说，对方篮球一旦贴上之后呢，就比较少去考虑先撞一个空间出来，红队在进攻，那而是采用这样比较守势的方式，想办法守住，不要再被得第2。对。那如果有一天，我其实蛮期待看到的是，当阿公阿嬷就是练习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他可以，即便是这么贴的球，他也想办法先去撞个1颗2颗，是不是可以撞出一个空间来，再让自己接下来的红球可以想办法贴上去。我觉得，如果在赛事当中
能够看到这样子，我就会觉得那又是另外一个层级的进步。代表整个水准又提升起来。对，因为老师刚刚所讲的意思是，现在蓝白之间其实是靠在一起。那可能在竞技组上面的话，他们就会试图去把蓝白给撞开，让他们中间是有空间，撞出一个空间。因为当换到红队的时候，基本上还有6颗嘛，6颗一般我们在教学的时候都会说，你至少可以尝试1、2颗做一个碰撞。那剩下的球至于要挡在哪里，守在哪里，那当然就是后面3、4颗可以做一个控制这样。那至少一开始要有一个企图心，可能可以去撞看看这样子。当然，考量阿公阿嬷的撞击能力或者是投球的力道啊，目前这件事情在练习上，我相信还有待加强这样子。好，那最后在手上的色球去做完投掷之后呢，在这一局依旧是由蓝方去拿下来，并且是多添得了1分啊。也可以说是在红方这边，他们的比较保守的战法还是有到达他们心里面想要的效果。想要的目的，如果只输1分的话，基本上我们可以说红队的防守策略是成功的。对，虽然说我这边看起来蓝队前面白球前面还是有录取得分那后面几球基本上都没有成功这样。那目前红队可能需要考量的是，其实我们常常会说地板滚球，其实可能3分开始就算大分了。那当然。阿公阿嬷的比赛并没有那么一定了，但我相信落后方要想办法得分要会是一个他们需要接下来要加强的地方。好，接下来看老人之家 C 队有自己的发球局，不过他们就跟第一局一样，第一个是他们在球的落点上面就是去瞄准到十字线之后，那接下来是他们其实在第一局，他们自己的红色射球跟母球中间的空隙算是大。会变成从这个角度看的话，爱加贝 D 队这边可以去贴近白色母球的角度其实是多的，机会也是多的。从我这个角度刚好可以看到场上的选手的后方的角度看过去其实这颗红球呢，其实就对相对的篮球在进攻上面造成了一定的压力这样子。因为当你想要从他们的视角上面，当你想要从右边去贴白球的时候，你会受到我就是好像左边会有一个阻碍物这样子，对，我就必须往右边进攻。我往左边进攻，可能又会受到它的影响，在力道上控制上就会产生一定程度的一些所谓的 confusion 或是干扰这样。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即便是第3个、第4颗还没有办法有效的去贴近这个白球的部分。但我自己觉得玉子其实还蛮准的，我记得在第一局的时候，他也是有这种关键的推所以真的阿公阿嬷其实都蛮准，他们平常应该都一直有在练球，看得出来。我觉得这2队平常应该是就有做一些训练。这位是李曼娟，应该有靠近。他还在做 push 对，而且 push 之外，我觉得他更重要的是他自己去推别人那一颗球也没有落差太大，也会形成防守这样子。好，那这个红队呢，就利用一个角度上，我之所以发变线，还有另外一个优势，就是现在他用的方式他可以从怎么样，从他的左手边做一个进攻。对，因为当球从蓝边过来的时候，一定是挡在红球的右手边嘛，那大家可以看到画面上，其实白球的，以我们这个角度来看，以摄影师的角度来看，它的右边是全红的。只要我有一个机会从右边，从白球的，像这样子，好，进入到完全没有篮球这个领域的话，其实基本上就是自己的机会了。刚刚是张国瑞，那现在的话是蔡静芬，那现在是裁判来丈量一下，到底是哪一边比较靠近，因为这会决定到是爱加贝 D 队最后的这一颗射球要使用出来。OK， 看起来是爱加贝上一颗红球是有成功的比较靠近了一点白球这样。老人之家 C 队应该还有3颗球还有3颗球。这一局我觉得可以算是一个反攻的机会，当然也要看蓝队最后一颗的结果如何。出界了。好，那所有的机会点都落在了红队正如我说的，就是落后3分一定要开始追了。这个时候就在他们前面，其实母球应该是可以完全看得到，就是这条路啦，就是这条路了，对，所以这边是无限的加分机会。没错，他们非常好的一个习惯就是
一旦我知道哪一边有路，我把整个椅子全部都是压在最边边来出手。对，张桂英，只要不撞到篮球，这一局看起来老人之家 C 队有机会能够降低那个落后。目前的话应该是2分保底，我看看桂英这一颗，可惜了，可惜了一点哦。我这个是在第3局追2分哦。所以北区老人之家 C 队在这一局拿下来，并且追2分之后，双方要带着1分差进入到最后的第4局。假设的情况，这个1分其实是原来的爱加杯那边4比0跟那个3比2的差距是非常大的。对。但我讲阿公阿妈，我在过程当中我不断的去看到，因为刚好这个摄影师也有把镜头拉比较近，我就一直看到他们在脸上的那个笑容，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看到的啦。去享受比赛。我觉得主播有提到一个重点哦，我觉得因为我看了非常多阿公阿嬷比赛之外，竞技组的比赛也看了，我往往都觉得竞技组的比赛其实没有那么的享受比赛，他们的压力总是会浮现在他的脸上，对，有输赢的压力。然后阿公阿嬷是那种输好赢好输没有关系，我们再来，就是好赢 OK 好，真的循环赛我还有其他的对，相对他们，我就会觉得他们的神情会告诉我们他们比较enjoy。但比赛的性质不一样啦，像嘉生，他其实在提到地板滚球的时候，我也可以感觉到他热爱这个运动。但是因为比赛性质不一样，像我自己之前那个安文老师，他借我球玩的时候，我就发现，好，我心里面知道我要把球送在哪里，但是我的手好像有点不太听我的话。练习次数比较少的情况下，都会有这样的状况。好，那这个的话是最后一局了，在同乐组里面的话是4局，今天都是4局比赛，都是4局，所以这是最后一局。哇，那这样的话，今天难怪我看半个小时一场，因为节奏会比较快。蔡进芬，老人之家 C 队看起来主攻手就会是蔡进芬，主攻手有靠近。是。其实接下来哪一颗球可以站到一个更靠近、更有利的位置，基本上对输赢来讲就蛮关键的。这样，蓝队要想办法就是维持1分差、2分差，赶快拿下比赛。那红队呢，反过来我就是想办法要1分这样。被前方的红色射球干扰到了。其实是准的哦，但是没办法，因为刚好有一颗红色射球卡在了这个位置。哎呀，可惜，有时候越在乎越容易失去。但是你看这一个反应，这个反应是综艺摔。如果竞技组的话，那个神情就竞技组有点对，就有点连续剧这样子。对，这刚刚那个还是综艺摔。好，接下来还有2颗射球，爱加杯D队。好球！非常漂亮，这个是李敏轩，是敏轩，就看会不会对赛局产生关键的影响了，看红队如何应变哦。红队还有3颗球也不是完全没有机会，而且目前看起来白球也是前面还是有路可以再贴近，这个时候就专心比准就好了，专心准1颗，有这1颗才有接下来的比赛。他一样想要用push的效果可能跟原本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啊，但是我还是得要说，蔡进芬的球直的是真的很准。正因为它很直，所以我相对会觉得上1颗它可以就是自己直的贴进去。对，没错。因为实际上白球是有机会直接贴1颗。再换成瑞准1颗，想办法准1颗。当然要推，就是想办法要。这颗真的有点像公园推球，很轻松。那蓝队当然就要想办法，可能就要见好就收了。好，就直接弃球了。没错。那这样的话，拿下了这1颗之后，爱加贝D队会拿下这一局，那再多添得1分啦。预期应该是4比2了。最后的大比分应该会是4比2。好，那确定了，爱加贝D队在拿下第4局之后，免于被老人之家 C 队追平的这个风险4比2。最后的大比分，那场上看起来是要做大合照，大家
一起把这场比赛给结束，真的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好，那这是我们看到的第1场比赛哦。那稍后的话，我们的今天的第2场比赛在场地会看到的是乐龄组，好，会是由永和庚子 C 队来面对到中营养护中心，所以邀请观众朋友们持续的锁定，一起来帮场上的选手加油。我们也稍作休息，等等马上回来喽。
下，认真一下。场地一，以林长青学园 C 队落胶、张廖秀英、张燕基对上东老 C 队黄仁贵、陈阿契、张英富。场地二，东老 A 队许福堂、陈明港、杨秋霞对上南丁格尔 A 队杨建辉、范纯玉、杨月女。场地三，征服共好基地 A 队许国强、马春梅、劳秀兰对上大同昌吉 B 队曾志忠、王金枝、郭玲丽。场第四，爱家贝 B 队高月美、钱秋菊、谢荣达对上永恒更新 B 队蔡素英、蔡燕英、邓香云。场第五，永恒更新 C 队苗延荣、田素贞、严慧萍对上中英老人养护中心陈文正、蔡美英、黄金牛。场第六，妇婴老人长照中心陈文雄、李正、叶晨祝之对上寿德里关怀据点 B 队郑杰生、戈兆丽、陈秀美。场第七，征服共好基地 C 队周丽凤、江曼华、王慧珍对上新北仁爱之家 A 队关正伟、沈树金、胡王华。场第八，大同昌吉 A 队李希春、萧炎嫩街、陈宝玉对上大同教会骆坤佑。欢迎回来，来看到现在的第二场哦，这个是乐龄组的比赛。那永和跟子 C 队这场比赛要来面对到的是中英养护中心。那这样看起来的话，两边都会是新北的队伍哦。乐龄的部分呢，就是其实3位选手都是相对年长的大哥大姐，是这样子，就不会有一位那个 UK 的幼齿的在里面。同乐组对跟刚刚同乐组组不一样。今天应该就是因为我们等等还会再看到的是松寿组，对，那基本上的话，今天就会是这3个组别啊。那在前面的话，会是先比小组的一个积分。对小组的积分的话，这边就要请导师来帮我们解释一下了。在小组赛的积分里面呢，通常我们当然是先比胜场是谁胜得多，当然占的优势，晋级的机会就高，这是第一件事情这样子。那如果说有2队或者3队达到一个胜场差是一样的，都是2胜1败，都是1胜1败这样的情况呢，是按照竞技组的逻辑，会去先去比所谓的胜负差。对不起，会去比所谓的对战组合，就是谁赢了谁谁赢了谁，他相对会比对方的选手先占优势。是，假设是互咬的情况，就3队互咬，对，就会比胜负差这样子。对，
因为我刚刚在场地6这边看到了一个这个分数比较悬殊一点的比分差。你是说19比？19比0。我播这么久，甚至播那种 BC1 到 BC4 的，我好像还没看过19比0。对，所以这个分差有点太过悬殊的情况之下，相对我跟主播比较幸福啦，刚好播到一个就是有来有往，就是就观众的角度，我们看了一场非常精彩的比赛，殊不知旁边就是有19比0这样。对，旁边这边就有一个比较大的这个分差。对，但我其实刚刚看完之后，我觉得两边在下场的时候，19分当然一定是笑得非常开心，可是我觉得0分的那一边好像也笑得很开心。对。这个就是运动会啦，对，有一种运动会能运动就是开心的那种感觉。大家能够在这个期间聚在一起，而且因为其实地板滚球这个可能对于场上的选手来讲的话，这或许就是他们可能1年1聚的一个机会。那大家其实彼此之间在下去的时候会互相交流你是来自哪里啊？大家交个朋友，所以我觉得运动会以球会有的这个性质会特别明显。很棒的氛围啦，对，是真的是很让人喜欢就是跟几个单位在接触啊，每年有这样子的一期一会，他们都非常的期待，甚至于是2-3个月之前就会开始打球、练习这样子。对，这真的是很幸福的一件事情。尤其因为我现在还年轻啦，我可能没办法感觉得到，可是我偶尔可能去跟比较乐龄的长辈在聊的时候。他们生活的在重心上面，可能当没有工作之后，会突然间好像被抽空，所以大家其实还是要在日常生活中去找另外一个你可以去依赖的重心，因为并不是每个人可能真的退休之后都这么有钱，可以去环游世界，或者是这么有体力。那你到底要把重心放在哪里？我觉得这个可能会是很多对，尤其我们现在又是高龄化的社会，大家可能在接下来退休之后要去思考的东西，所以你也会看到有很多的长辈。后来他也就会觉得说，那不如我去找一个在不同的这个时间点里面可能在退休之后，他选择我再回到职场去找一个比较轻松一点的工作，就是为了不跟人群脱节。对，所以我觉得真的能够有像这种地板滚球的运动会，甚至有一个运动它也带有竞技性，可是它同时又带有乐趣。这对于这些长辈们来讲，真的是一件很棒的事情。我觉得主播提到这个部分，其实就是地板滚球最核心的一个魅力。大家看到的是阿公阿嬷的比赛，大家想象一下，重度的轮椅族如果没有地板滚球，他们其实是没有什么运动可以进行的。就像主播提到的，当他们坐着轮椅，其实去很多地方都不方便的时候，一开始他们是连运动的想象都不敢去想象。对。但有了地板滚球这项运动之后呢，他们是可以跟人家做一些竞争、做一些拼搏的。他们可以有一个目标去努力去训练，甚至于就像主播找到一个生活的重心。这个核心的一个宗旨或者是一个魅力的部分，也是我个人很喜欢地板滚球的地方。没错。而且我相信老师你们平常其实也是不断的去推广，不断的走到第一线里面去让更多人去认识到这个地板滚球。我觉得地板滚球，因为我自己本身一直有在播地板滚球的比赛，所以我自己对于地板滚球的那个温馨感是很靠近的。但是以我在外面的观察的话，它其实还是算是比较一个小众的运动。没有错，对。那这个运动，我自己在播的时候，跟我自己实际下场去玩，我还是要讲，它真的是一个很全年龄的运动，它就是一个博弈。那它就是一个可以从年轻到中壮年，甚至到长辈都可以一起参与，甚至是老师刚刚也有提到身障组。对，那身障组老师刚刚有提到一个关键点是，他们其实也跟我们现在可能在场上看到的这些阿公阿嬷，或许他们也会有一些不方便的地方有人可能是坐着轮椅，有人可能是移动的脚步比较缓慢一点，但他们都可以坐下来，大家一起讨论，大家一起去试试看怎么样博弈，把自己的球更靠近母球，然后交朋友。对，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运动，它并不是那种有的时候你天生条件好，或者你运动能力好，你可能就占到某一些优势。完全没有重点。地板滚球有趣的在于说，你力气小的有力气小的方法，对，力气大的有力气大的方法，你
你打近的球有近的策略，你打远的球有远的方式，这样子啊，练习的方法也都不尽相同，这样子。那我常常在不管是国内或国际上，甚至是这种阿公阿嬷的比赛上面，看到他其实能够善用他自己的特色，善用他自己的能力，在这个运动当中找到自己练习的方法或者比赛的方法，我觉得那是很棒。那尤其像是我们现在所看到，这个是团体赛啊，就是在场上会有3位的选手，所以譬如说像是当你在指鼓球白色的射球的时候，这个鼓球你指出去，其实你还是要考量一下你的队友到底跟不跟得上。你可能自己很喜欢投到这个十字线之后的球，甚至是到了整个场地的中远台，但是你的队友如果指不到的话，哇，那你那场头就大。所以你还是得要去跟队友去做沟通。所以老师刚刚也有提到，当选手一知道比赛的资讯的时候，可能前面2到3个月赶紧约出来练球了，怕自己可能，我觉得球技不会生疏，因为他们平常一定都会去练。但是可能这个默契偶尔搭配对，在搭配上面太久没有见面的时候，还是要赶快找一个理由，大家先聚在一起。那老师，因为这个就不是我在前线看得到的事情了。以你自己在前线看的话，他们约出来的第一件事情是先喝茶吧？是先聊聊天吧？到底要约中餐还是下午场，可能是第一个要讨论的，是不是？对。然后永和跟子弟C 队哦，这个是苗延荣、高福元以及严慧萍。接下来的话是北区老人之家 C 队。哦，就是刚刚有看过的哦，张国瑞、张桂英，还有认为他们还蛮准的这个主攻手，就是蔡静芬。现在的话是已经进入到乐龄组，所以在乐龄组这里的话，还是同一支队伍吗？看起来像是另外一支队。对，看起来像是另外一支队。不过好玩的是，为什么好像在收到的资讯册上面没有看到 C 队？会不会是字幕上面可以确认一下他队伍的名称？或是待会导播如果照到比较近的镜头，我们也可以看一下他的名牌。哦，这个应该是不好意思，字卡上面的话，我们等等再做一下修正，应该是中英老人养中心。对，那他们的这个名单上面的话是陈文正、蔡美英以及黄金牛。那黄金牛的话是 Captain 哦，可能就是红队的那个名字稍微再对，我们字卡等等再修正一下。刚刚主播有提到一个，就是在前线做的一些观察，我自己就会有一个感想是，竞技组的比赛常常是1对1的拼搏，所以场上所有的控制都是靠选手一个人的技术、一个人的策略，甚至一个人的反应力去处理的。那在乐龄组或者是所谓阿公阿嬷的运动会里面呢，是可以互相讨论的。哦，那个讨论的那个画面是我个人也很喜欢的，就是你感觉没有那么孤单，要去面对所有的场上的战局这样子啊。所以一直以来我们都让那个运动会是维持3对3，也是希望不只是练身体啦哈，也希望能够让心理状态更是有一个团队感这样子。真的，因为竞技组我们都是强调一个团队，就是像是一个人一样，你会有你的大脑，那其他人的话就是右手、右脚、左手、左脚，大家其实是要融为一体。那通常这个时候就会只是一个人去发号施令，然后一个人去思考所有的策略，大家就是尽可能的用你的技术去把你的队长所给予你的 order 给达到。但是在同乐，在包括刚刚看到的同乐组或者是乐龄组，只要在运动会里面，其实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啊，像是刚刚也有看到这个球，好像完全不是朝白色母球滚动的，但没关系，因为这个过程当中本来就会有失误。像如果今天是我上去的话，那个滚动的幅度可能会差更多，所以这个就是同乐会我们运动会想看到的。像赛场上面，目前蓝队经过几球都偏差比较大的尝试之后，至少有1颗是稍微靠近的白球，那一颗可能可以稍微守住一些分数。但在
实际上我们讲细一点呢，正因为那一颗篮球在那个位置呢，其实2个篮球中间会形成一个所谓的带口，或者是讲的比较平民化一点，叫一个龙门的状态。所以对红队来说，他其实只要瞄准那2个蓝色中间的位置，都有机会靠近白球得分这样。这个就是穿了过去了，在弹道上面的话，其实稍微再做调整，球也是能够进入到球阵里面的，所以这个其实指的并不差，这个准度其实是有的哦。现在是要直接弃球了，应该是手上应该1、2、3、4，对，他手上记得还有1颗球吧？应该是丢完。他在确认啊，他有一个简单，所以他最后是确认2分。那队长是选择我就不上场去特别看了，因为还蛮明显的，这个分数就是这2分啊。讲一个好笑的，就是刚刚裁判有个动作会问说，两边要不要上来确认一下，要不要看一下我们球局的状况，要不要确定的？我觉得有趣的是，阿公阿嬷90%以上都不想站起来去确认。你说的算。然后身障组或者竞技组的选手都被训练到95%以上一定要到前面去看，因为常常是差之毫厘，失之千里的这样子，所以他们一定要到前面去看，也被训练到一定要到前面去，甚至于要求裁判做进一步的测量这样子。可是，在阿公阿嬷我就非常少看到，就是选手集中到球局那边，然后要求裁判做测量，他们都非常相信裁判。对，就没关系啦。你如果说我输，就算我觉得我是赢的，我其实也没关系，因为他就是一起来玩。华裔留后，没有哇，华裔留后。然后接下来是庚子 C 队哦，蓝色的射球的发球区，从蓝白之间穿了过去，眼神很专注。取了一下蓝色的射球。陈文正其实这2颗，还有包括他的队友哦，这个是金牛，就是他们的队长。觉得2位长辈其实在准度上面都不差。我刚刚有听到当投掷的时候，他的队友有叫他慢慢来，慢慢来。所以其实有队友的感觉就是有一种比较容易有稳定局性的声音会出现在你旁边，这样。刚刚是队友叫他慢慢来，还是后面的这个陪伴？也有可能，也有可能，对，也有可能。就是在阿公阿嬷比赛的时候，或比赛现场常常会有这些提醒的话外音，也是我觉得在这几年形成的一种特色。我常一开始很在乎规则的人都会觉得这种话外音照理说不应该存在，对，不该出现。办了几年之后，我们发现这种话外音其实是一种非常棒的特色，就是跟着话修，但其实也是非常乐在其中，跟身在其中，那个情境感很重。这样，其实就把它想象成是场边的观众，对，噪声啊。那这个毕竟还是一个比赛，所以大家其实多少还是会去帮忙。而且，其实，在地板滚球，我觉得在这个就是在竞技组上面，我偶尔也会看到，当对方有一个好球出来的时候，其实无论敌我双方都会为此而雀跃，为此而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很感动的一个地方，因为地板滚球前面我也提到了，它比较小众一点，所以在比较小众的情况之下，其实大家来来去去，你的队友对手就是这些人，都在同一个圈子里面。当真的有一个人吃出了很漂亮的好球的时候，大家一起为此惊呼出来。我觉得这就是聚在一起最重要的事情。没错。你看，现在是红色的射球，可是刚刚也可以看到在庚子 C 队这里也有在帮忙鼓掌，因为他觉得很漂亮。没有，他应该是很认真替自己鼓掌，因为对手把白球打靠近他自己的球了，他应该是在替自己鼓掌。是我误会他了。对。那这也是这个球类有趣的地方啊，因为我们最终要造成的结果是谁靠近白球嘛？好，对手不小心帮我的球靠近白球了，也是应该值得鼓舞的、开心的啦，没有错。对。好，这一颗比较可惜一点，但手上最后一颗球局都蛮挤的了哈，基本上要做比较保守一点的尝试啦。看起来这2队也是龙虎之争球都蛮靠近的哦。
对，他们第一局的球阵其实也蛮大的。那这一局的话，我们看现在1、2、3、4、5、6，大概有6颗球是举在白色的球球。蓝队扳回了1分，对，扳回1分，2比1。那等等第3局应该就还蛮关键的，因为第3局如果是红队这边抓下来的话，那他们进入到第4局的这个保险是比较大一点，或者是说可能会被追平，甚至是被直接追了过去。那就要看接下来红方在白色5球的一个直球上面这个发球会发在哪个位置？因为今天看起来大家其实发的都蛮远的那个深度都有出来，没有说是像竞技组一样，我要跟你拼技术，就是发在 V 线附近。而且这个看起来是略短一点的，对，略短一点的。我刚才观察到一个现象，就是蓝队有一位大姐，戴眼镜的大姐，她其实得到1分，好开心哦，然后一直对着裁判比耶。那一位应该是田哦，你看她现在非常开心，她的队友。哦，对，这一位是苗延荣刚刚就是老师您所讲的大姐是苗延荣，因为我刚刚也是一直在看她，我觉得她整个人就很享受，对，戴眼镜的这一位，对，她是编号2111的苗延荣，她真的超开心，很开心。那红队相对就是很专注，对，很专注，比较严肃一点。这就是我刚刚第1场比赛有提到的，目前可能阿公阿妈都考量自己的力道，当别人有贴上去的趋势的时候，其实都不太敢大力撞。那我自己如果站在教练角度，我觉得未来的方向就会是至少要尝试1、2颗，才能取得有利的位置，这样。其实蓝白就在自己的正前方，是真的可以撞撞看。然后他们做得很好的就是没关系，我没办法比你近，但我至少都在你的旁边，你很难再得第2分这样。这个部分像是现在的话，他靠着2颗球其实是有撞开来，所以同样的题目就交给了蓝队，他们手上还有5颗球的情况之下，而对手没有球了，是否考虑先撞一下？因为你即便再小心，你还是前方可能会碰到对手的红球，可能会造成对方领先。那我觉得这个部分也，如果有机会听到直播的，就是提供那个教练们或者是选手们做个参考，就是当你手上的球数是绝对领先的时候，其实你可以尝试1、2颗去撞出一个洞来。我相信阿公阿妈回去的时候都很担心，然后撞到红了又好害怕这样。他们回去一定会看了，一定会把直播档再拿出来，还有自己的子女一定会把它翻出来看。他又非常的开心，但是这个大姐她这样打的这个角度，我自己是蛮喜欢的她从她的视角的右边开始，尽可能的推球进去，想办法不要碰到红球的情况，看能不能推他们右边这一颗，他们视角上的右边。但当然，如果你一旦 miss 了，去推到红球就危险了这样。接下来是严慧萍手上是蓝色的最后一颗射球。看起来的话，从他们的角度上面，应该完全是被遮挡住。对，因为就刚好算是我们的角度嘛。对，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如果一开始有1、2颗稍微碰了一下那颗红球，甚至于把红球碰远了，一定会露出一些空间，是想有机会得到第2颗。对，但永恒庚子 C 队还是在第3局收了下来，来拿下这个追平分。所以等等双方在第4局的决胜，会是从2比2平手的一个局面来开始。等等就真的要好好的来博弈一下。对，其实可能是我太浅了，或是我想太少了，就是蓝队其实要增加比赛的可看性，带着平手来到决胜最后第4局。他们布了一个局，是要给我们有更多的观赏性，要提高我们的那个收视率或流量这样子。因为当你一旦是平手进入第4局，其实很简单，第4局就是关键局了，就像打斗牛一样，我已经5比5，我要想办法拿下最后一颗第6分，才会就赢得这场比赛。一局定生死，没有错。永和庚子 C 队
现在的是我们很关注的这位大姐这个就是想要发在 V 线附近了。好，接下来看蓝色射球。哎呀，稍微因为场地的关系，各位应该有观察到，落地之后才开始球偏的哈，有一点因为场地的关系。不过只要1分，所以任何情况都有可能发生哦，只需要1分。那接下来换成中英老人养护中心，这是个正。好，这一颗又关键了哈，因为其实是挡住了蓝色的位置。那诚如我说的，如果一直前面有对方的球挡住，你不轻开它，你不撞开它，你自己很难拿到这个关键的1分。接下来是苗延荣，再来试试看。他想要做的是从旁边看能不能偷偷的停在旁边，这样子离对手更靠近。那实际上我的建议还是一样，那一颗红球一定要想办法请他离开。严慧萍的这个角度好像是可以试试看。哦，不好意思，这个是田素贞。田素贞的这个角度刚刚稍微有点偏离了，但没关系，再重新来一次。你看，大家都想要做一件事情，是我从旁边偷偷的靠上去贴到白球。但事实上，跟大家分享一个经验哦，当前面对手挡了1、2颗这样的距离啊，你要从旁边停在白球，这个技术哦，其实是连竞技组都会觉得难的，因为你要算得非常的精准，要比对手要再多贴这样子是非常精准的这样。哇，结果不小心帮忙靠了一下，但是慧萍还有刚刚在旁边的颜荣这2位的长辈哦，第一时间其实都是笑出来，第一时间都是觉得哎呀，怎么这样？那红队希望他们有意识到，就是他们已经有分数了，对，无限加分机会有5颗射球的机会，然后第1颗是出界。但没有意外的话，就会是由中英老人养护中心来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永和庚子 C 队这场比赛就比较可惜一点，虽然第3局抓了下来，把分数给追平，但第4局一开始的发球其实算是没有发好，那漏出来漏的是比较大一点的空档。再加上中英老人养护中心有关键的第一颗红球啦，对。那发进球相对的风险就在这边，对你来说好打，对对手来说也不会到非常的难打。你选择进球的策略，你第1球就真的是很重要。好，最终是中英老人养护中心在第4局拿下了这个制胜分，赢下了这场比赛。但我觉得还是要特别提一下永和庚子 C 队苗延荣，他这整场比赛我觉得乐在其中哦，无论是输是赢啊。那最终的话，就是在第4局关键的这个制胜分3-2，赢下这场比赛的是新北市私立中英老人养护中心。好，那这是今天我们所看到的第2场的比赛，是乐龄组的比赛，稍后会是开幕典礼，然后接下来会看到的是贵宾邀请赛，也邀请观众朋友们持续的锁定，一起来帮场上选手加油，我们就稍作休息，等等回来喽。
个椅子摆到哪里，那你就靠最后一排尽量帮我救特写。对呀。然后你一样是主画面。应该他是说要10分钟，可以抽边上个厕所10分钟。我也不知道他们会用多久。那隔壁段没比完，那应该等比完。第11届阿公阿嬷地板滚球运动会开幕典礼即将在5分钟之后展开，请在场的贵宾阿公阿嬷都到台前入座，也请现场的志工们协助引导。请各位选手或参赛队伍来集合的
计在3分钟之后开始。还有参赛的朋友，还有志工们可以协助入座。大家好，我的3分钟到了。第11届阿公阿嬷地板滚球运动会开幕典礼，我们正式开始。各位贵宾，还有今天的主角，在场的阿公阿嬷、大哥大姐，大家早安。我是今天的主持人，我是祥龙。那要亲切一点，可以叫我阿龙教练这样。台湾地板滚球运动联盟自2015年开始推动乐龄地板滚球。在去年，我们跨过了第一个10年，今年是我们第11届，大家先掌声鼓励一下。11就像2个人肩并肩，也象征着大家不是孤单的，就像地板滚球这项运动一样，彼此切磋，彼此陪伴，一起同乐，一起享受运动的乐趣。今天在这边，不只是比赛的开始，更是友谊的延续，还有欢乐的堆叠。希望每一位参赛的阿公阿嬷都能够尽情展现练习的成果，把欢乐滚进心里，把健康滚进生活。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正式揭开第11届阿公阿嬷地板滚球运动会。今天大概是我近期看过最多贵宾的一次。我们先来介绍我们今天在场的贵宾哦。新北市政府体育局龚东升主任秘书，新北市政府社会局吴淑芳副局长，驻布里斯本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范厚禄处长，中华民国侨务咨询委员、新北市塑胶制品商业同业公会廖聪炳先生。哎呀，看到贵宾我就太紧张，马上吃了2个螺丝这样子，大家请见谅。稍后会一一介绍后续的贵宾。在典礼的一开始，我们跟大家介绍一下联盟的大家长龚刘瑜玲，也就是我们的刘姐。我们请刘姐先上台替大家致辞。各位早安，各位好。因为今天贵宾实在太多，所以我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就说，你好，我好的大家的好，好吧？那我想我最高兴还是看到我们这些阿公阿嬷，实在讲阿公阿嬷实在是，我讲大哥大姐们好了因为我自己也是阿嬷。那这个大哥大姐能够这么踊跃来参加，而且每一个来都是笑颜逐开，我知道你们很健康很快乐，这也是我觉得很欣慰的地方。那么大家看到我的制服下面写个10，因为这个联盟现在已经10周年了，然后这个现在正式跨入第11周年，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活动叫第11届。然后我们真的是像我们副局长讲的，你怎么人越来越多？我说对。多到有的还要筛选你不合格你是不能来的，所以今天来的阿公阿嬷给自己拍手一下好不好？你们都是合格的那这个活动呢，我想真的非常适合我们现在高龄乐龄的朋友。那我想大家知道这个活动除了是乐龄的之外，我们这个身心障碍的朋友有很多也是在参加，也是很感动人的那今天我特别要感谢这个扶轮社的六大扶轮社
一起来哦，共襄盛举，好像有20位，非常的热闹。那么我这边特别介绍一位啊，就是我们驻中华民国中华民国驻布里斯班的办事处的那个处长范宏禄范主任。为什么要特别介绍他？其实我已经卸任理事长了啊，所以大家现在叫我刘姐就好，因为我们有规定不能一直做下去的。那现在的理事长呢，贾雅婷女士，其实就是范夫人。她今天特别从布里斯班赶回来，今天晚上就要搭飞机回去，来给大家加油。我们是不是给她鼓励一下？好，谢谢。那我想我也不多说什么了哈，因为那个今天贵宾很多，那我也希望我们主持人交代说，希望大家用一句话来祝福啊，我们就不要讲太多，我有点超时了啊。谢谢大家，大家身体健康。我们谢谢刘姐。那因为我们副局长的稍后会先离开，我们请新北市政府社会局吴淑芳副署长先为我们加油打气。谢谢我们帅帅的主持人，那包括我们的刘姐，那我们的龚主秘，然后我们的范处长，还有我们的廖董事长，还有我们张宏禄国会议员哈，服务处的立委服务处哈，我们的秘书啊，还有我们的总监，还有我们扶轮社所有的会长，所有的好朋友，在座的大哥哥大姐姐，大家早安，大家好。我几乎年年来啦哈，那今天来真的好热闹哦，人很多。那我看了一下比赛啊，我发现这个地板滚球真是不得了的活动，要发挥很高的智慧力。然后真的是，虽然说刘姐有说很适合大哥哥大姐姐来玩，不过我真的觉得它是一个老少咸宜的活动。这个力道的拿捏哈，然后不管你都可以参加。那这个我在旁边还很紧张嘞哈，虽然我没有下场，不过我相信哈，今天包括我们仁爱之家我们的院长，新民院长也在那边哈，他们从万里来的哦，搭游览车来的哦哈，我们祝福大家都有好成绩，更重要的有充实愉快的一天。谢谢我们扶轮社给我们地板滚球这么多的赞助，那我们跟体育局会一起的来努力，让我们大家过更好的生活。谢谢大家。我们谢谢副局长。那接下来我们请新北市政府体育局龚东升主任秘书替我们勉励几句话。刘姐哈，所有的贵宾啊，所有的大哥大姐，一句话啦，动得健康，玩得开心，满载而归。谢谢大家，谢谢。我们谢谢主任秘书，再次感谢每一位贵宾的莅临哈。接下来我们就来介绍本次活动的协力单位。本次赛事的主赞助单位呢，首先是由国际扶轮社3522地区总监林正邦为我们率领的7个扶轮社20多位的贵宾的莅临，我们是不是请总监跟社长上台？那同时包含了安东社社长黄成玉、东南社社长胡孝兴、东门社社长洪东雄、东和社社长张贤友、东红社社长沈雨涵、新宇社社长黄林瑶。好，我们请他们上台，然后我们请刘姐为我们致赠感谢状。可以再稍微往背板的中间靠，对。哇，大家都非常有经验哦，知道怎么样拍出一张最棒的大合照。我们先拍一张照，我们稍后致赠感谢状。好，致赠感谢状。在场也掌声鼓励一下。一东网。
东红福伦社。东和福伦社。东门福伦社。东南福伦社。这个是台北市安东福伦社。我们最后是不是来一张大家拿着感谢状再来一次合照？谢谢。我们请总监还有安东社社长留步。我们一样请总监替我们说一句鼓励的话给我们长辈们。OK， 我想时间的关系哦，我就祝福我们在场所有的大哥大姐，还有我们福伦社友，我们玩得健康，打得开心，长长久久。感谢大家，谢谢。好，那感谢刘姐，感谢大家与会的贵宾，然后也是因为我们社友的 Joseph， 然后我们才认识了这项运动，所以我觉得我就带着预防医学的角度，大家多做运动，然后才可以长命百岁，身体健康。谢谢大家。我们谢谢总监还有我们社长。好，接下来是联盟长期的合作伙伴宏正自动科技股份有限公司，他们连续7年赞助我们阿公阿嬷运动会。今年一样出动了，应该是9位的伙伴担任了我们活动志工。我们邀请宏正志工社陈延宏副社长上台，请刘姐致赠感谢状。谢谢。好，再看一下镜头哦，还有一张。谢谢，我们谢谢宏正，我们长期以来的好伙伴。再来是第2年来担任志工的艾坤伟药品资讯股份有限公司。这次呢，他们总共出动了20位的志工来担任赛事志工的工作。我们邀请周凯佩 Patrick 上台为我们接受感谢状。大家也替我们爱坤会的志工们鼓鼓掌。再来介绍一下今天里熊 B 嘞最专业的李家华裁判长所率领的裁判团队，请裁判们跟大家挥挥手。好，在大家右手边。好，那个主角要来了，我要介绍今天的参赛队伍，也是考验我会不会吃螺丝的时候，这样。接着听到自己队伍的名字，要记得掌声加尖叫。首先，我们请最远来自于花莲最远来自于花莲的这个单位哈，第一个完成报名的单位，卫生福利部东区老人之家，蛮有精神的。接下来卫生福利部北区老人之家。
寿德里社区照顾关怀据点，台北海洋科技大学，同样来自花莲的爱家贝协会，隔了5年之后再次来参加的新北市立仁爱之家。接下来的名字很酷哦，南丁格尔。曼字宝贝协会，基隆市七堵区泰安社区发展协会及泰安社区关怀据点，台北市私立妇婴老人长期照顾中心及中婴老人养护中心，台北圣道堂，月亮星台北肢体障碍协会大同教会及3代同堂。接下来好好介绍，连续10年都有参赛的活力3人组，以林长青学院、永根瑞林社区服务据点，我今天叫声蛮大声的，永根好照真福梦好基地，中心社区长照机构。大龙老人住宅，大同昌吉，永和更新。大家再次替以上今年的参赛队伍寄最高的热烈的掌声，好吗？谢谢。本次包含松寿组、乐龄组、共龙组，总共有58队哦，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哦，因为你们的参与，我们的比赛才会这么的热闹。预祝大家接下来都能打出好球。下一个环节是选手宣誓。这一届我们邀请的宣誓代表，他是从2018年第4届开始，连续8年参赛，今年更是获得松寿组的冠军。因为我们现场那个张宏禄委员有派代表过来，我们是不是替大家介绍一下张宏禄委员的服务团队？助理刘陶东先生，对，好，这位要帮我们宣誓的呢，他是去年松寿组的冠军哦，松寿组，所以表示他非常年长哦，每周都有认真的在练球，我们掌声欢迎卫生福利部北区老人之家洪忠纯大哥。听讲伊要用台语哦，大家要注意听哦。我请你为全体者名义保证，为了体育公园甲团体队的营养，甲咱综艺时间正在体育组织进行6个第11届地板拳阿公阿嬷地板拳击球运动会尊重遵守比赛。规则公平竞争，服从裁判司判决。宣誓代表洪忠纯，中华民国84年9月17日，谢谢。洪老师高龄，90岁，我们给90岁的大哥鼓掌鼓掌。我们谢谢忠纯大哥哈。那今天的仪式上面差不多进行到这边了，最后我们要按照惯例要进行我们的大合照。那我们请摄影师是不是到台前先做准备？我们要为我们所有的参赛选手还有我们的贵宾留下美丽又帅气的身影，这样。我们第一张先拍大家大合照好了，还是先拍贵宾？先拍贵宾好了。
那我们是不是先从背板照过去？因为大家看起来都拿好了布条。好。那为了更有效果啊，我们请所有的贵宾到台前，透过我们的背板当背景，也拍一张大合照，好吗？请所有的贵宾都欢迎可以上台。这次贵宾超级无敌多的，一定要留下一张很厉害的照片。台上的贵宾在拍照的同时啊，请贵宾看镜头的同时啊，台下的各位选手们可以准备一下我们送给大家的小礼物、小扇子，待会拍照的时候我们会用到哦。好，不好意思，再请各位贵宾回座，我们接下来要拍全体大合照。然后每一位选手手上如果有扇子的话，可以拿出来挥舞哦。我们扇子有白色、红色跟蓝色，分别象征白球、红球跟蓝球。那我们请摄影师准备一下，因为今天贵宾跟参赛选手实在太多了，他需要取一个非常厉害的角度，所以请大家稍等10秒钟。稍后镜头会在这边哦，大家看一下这边。稍后镜头会在这边，会在我这边。好，大家给戏准备好哦。好，我们数到3，一起往右上方45度看哦，要看镜头。哎，很棒，那个布条会移位，很棒。摄影师准备好了吗？好，3、2、1。好，那个要自肥一下，我自己也想进去。对，好，再来一张好吗？还移形换位，马上来哦。好，那我们是不是秘书长、副秘书长也应该要进来啊？准备好喽，来，右上方45度，3、2、1，耶！挥大力一点哦，很棒。啊，不要遮到旁边人的脸呢，哈，这个大小刚好可以遮脸呢，哈。耶！谢谢大家。好。我们第11届的开幕典礼就到此告一个段落，请所有参赛的队伍慢慢移动到两侧的休息区。好，预计在3分钟10点半之后要比赛的队伍也请到各自的场地集合。与此同时呢，我们预计会进行一场贵宾邀请赛，也请我们的贵宾留步。谢谢大家，祝大家今天打球愉快。
长辈接触地板滚球这个运动，我觉得非常好。他们很容易就上手，而且很容易有成就感，然后可以训练他们的反应力、专注力，然后团队合作的精神。他们借着这个运动，他们真的感情变得很好，而且在运动、在比赛的时候，常常有很多的笑声。我觉得这个运动真的长辈都应该要来练习、来尝试，非常推荐。我觉得我们机构的长辈开始接触地板滚球这项活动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变得越来越有目标，然后越来越社会化。那他跟我们工作人员的一个互动越来越融洽，因为他们有共同的目标，想要一起去完成一件事情。尤其是有比赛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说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我大概是在3年前第一次接触到地板滚球，发现这是一个非常有益于老年人的活动，所以我就一直持续的参加。参加这个就是很开心，好玩嘛。我每年都很期待的滚球比赛，因为我第一次参加的时候就有看到140的人参加，我希望跟他一样，越来越有想法，越来越想玩。打地板滚球，越打越熟练，就越来越有信心。有信心就会觉得更好玩。他们坐在椅子上可以跟人家输赢，然后让头脑清晰，而且又比较容易有增加我们的记忆。我接触地板滚球以后，我发现它对那个老年人的最好的方法就是它有一个互动性，还有一个团体性，然后可以出来走走八卦，然后运动。我觉得对老年人来讲是一个又轻松又愉快又好相处的地方。我觉得这个最主要是在让大家有团体合作的机会。那这种团结并不是口头上讲，而是说你在球场上互相的那种的体谅，互相的关心，拿出策略来去救自己的局。我觉得这才是我们的团结的所在。健康，然后长寿，然后大家都能团结合作。阿公阿嬷，要拼命！长辈接触地板滚球这个运动，我觉得非常好。他们很容易就上手，而且很容易有成就感，然后可以训练他们的反应力、专注力，然后团队合作的精神。他们借着这个运动，他们真的感情变得很好，而且在运动、在比赛的时候，常常有很多的笑声。我觉得这个运动真的长辈都应该要来练习、来尝试。非常推荐。我觉得我们机构的长辈开始接触地板滚球这项活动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变得越来越有目标，然后越来越社会化。那他跟我们工作人员的一个互动越来越融洽，因为他们有共同的目标，想要一起去完成一件事情。尤其是有比赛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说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我大概是在3年前第一次接触到地板滚球，发现这是一个非常有益于老年人的活动，所以我就一直持续的参加。参加这个就是很开心，好玩嘛。
我每年都很期待的滚球比赛，因为我第一次参加的时候就有看到140个人参加，我希望跟他一样。越来越有想法，越来越想玩。打地板滚球，越打越熟练，就越来越有信心。有信心就会觉得更好玩。他们坐在椅子上可以跟人家输赢，然后让头脑清晰，而且又比较容易有增加我们的记忆。我接触地板滚球以后，我发现它对那个老年人的最好的方法就是它有一个互动性，还有一个团体性，然后可以出来走走八卦，然后运动。我觉得对老年人来讲是一个又轻松又愉快又好相处的地方。我觉得这个最主要是在让大家有团体合作的机会。那这种团结并不是口头上讲，而是说你在球场上互相的那种的体谅，互相的关心，拿出策略来去救自己的局。我觉得这才是我们的团结的所在。健康，然后长寿，然后大家都能团结合作。阿公阿嬷，
场第7，同乐组台北海洋科大陈佩玲、张婉晶、钟小燕，台北肢体幸福陈国玉、吴秀维、曾玉荣。场第8，同乐组北区老人之家1队张国瑞、蔡静芬、张桂英，月亮星龙、林青山、洪瑶天、阮世香。场第9，同乐组3代同行江焕来、陈玉莲、徐永成，汉智宝贝1队李丽淑、范俊荣、范哲豪，请以上唱名之选手至场上集合。欢迎回到三重国民运动中心第11届阿公阿嬷地板滚球运动会。在今天的开幕仪式完之后，我们要来看到的场地5是要迎来松寿组。前面我们已经有看到了乐龄组跟同乐组哦。松寿组的话，就是在3位选手里面会有1位真的特别高龄，他是几岁？据我知道是80岁以上。80岁以上啊！哇，所以这真的是长辈的长辈啊！对，大哥的大哥，大姐的大姐，大哥，没错没错。好，那这个就是松寿组哦，新北仁爱之家的 C 队，这场比赛面对大龙老人住宅 A 队。不过其实在这场比赛前，我们稍微休息了一段时间，因为当时有一个贵宾邀请赛，刘老师那个时候就有在贵宾邀请赛里面担任比较像是向导一般的角色，引导着我们的贵宾哦上场来玩玩看地板滚球。我想要问一下，这感受如何呢？我觉得很有趣的是两个有趣点啊。一个有趣点是因为其实这些贵宾之前真的没有接触过地板滚球，对，完全没碰过。对，他比甚至于是阿公阿嬷还更像一张白纸，所以我们在教他的时候，可能要必须掌握比较大的方向，赶快把整个玩法上面赶快讲解完这样子。那第二个部分是据我的观察，这几年的阿公阿嬷的运动会的贵宾也跟着参赛单位逐年增加，这样今年有非常非常多的贵宾来参加这样子，所以在贵宾邀请赛的时候，我就会感受到，当我在推广在讲解的时候，哇，几乎有就是10几20个人在看着我的感觉，这样。大家都在学啦，因为我刚刚其实我走回来的路上，我也稍微看了一下在场上的状况。哦，他们有几球真的比较靠近白色的色球的时候，母球他们会一起惊呼出来。他们应该也渐渐的去感受到了在场上同乐，但同时又有竞技的这种状态啊。所以透过贵宾邀请赛，我觉得除了让贵宾真的来一起参与开幕以外哦，就是让他们真的去玩玩看，说不定10年20年后，他们也会出现在赛场上，在赛场上相见。这是非常有可能的啊。对，甚至我自己都在想，我未来真的如果有机会的话，因为刚好我现在也有亲戚自己本身在社福系嘛，所以我未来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也会想要上去玩玩看，就是身为就是去我转变一下我参与比赛，我现在是用媒体的角度，我也希望我有机会可以变成用选手的角度去看看地板滚球。以我自己的经验，我之前是在旁边自己玩啊。难度其实是蛮高的哦，刚接触可能没有办法那么好掌握到那一颗球这样。对，球的落点哦，跟它行进的轨迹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所以很长时候我第一次去接触到这个运动，会发现，好像
这个球有点不受我的控制，不听我的话。那主播，你知道就是跟地板滚球相似的运动有哪样的球类？法式滚球。没错，就是一般直立人在玩，他们叫做直立人，就是一般人在玩的运动是铁质的球，对，通常在沙滩或者沙坑上打的那个叫做法式滚球，在国际上也非常非常多的比赛这样子。那还有比较让人家知道的，可能是草地滚球，对，草地滚球，那它是给心智障碍者的朋友在玩的这样子。那否身障的重度的，就是属于地板滚球的领域了。我们常常开玩笑说，地板滚球占了一个先天的优势，就是因为它的对象都是老人家或者是身障者或者是亲子组，所以它都是在室内。有冷气吹，有冷气吹。然后随着台湾夏天越来越热，希望大家越来越接触这个运动，越来越喜欢这个运动，同时都可以在室内开心的打球这样。而且这个其实我觉得，除了在比赛的场地上面的话，还有一个是你自己平常在训练的场地，你就代表说，其实基本上你所有场地你都可以拿来当做你的训练场所。我们还是会建议是在室内，那最好是木质地板或者是 PU 的场地，对，因为那比较不伤球皮。对，他们那一颗球其实还蛮贵的，对，一颗球不便宜，因为它的球皮是皮质的嘛，皮质经过比较粗糙的地板的时候会摩擦，它就容易受伤。还是建议在像这样子的木质地板或者是 PU， 会是最理想的场地。但其实如果一般在家里面的话，地板的形式上面应该也是可以被接受，就都还 OK。对，瓷砖之类的，只要不要你中间那个凹槽那个痕是很深的，那个一些都还可以接受。对，不过其实，在我们的场地上面，因为我记得地板滚球最常见的场地就会是羽球场，运动中心的羽球场。那羽球场多多少少还会有这些贴线的问题啊。那贴线的问题，有的时候就会影响到球在行进的轨迹。所以其实我们在前面的这2场比赛也可以看到，有些时候尤其是在右半边现在在地板上面有蓝色的这个线条，有些时候你刚好去割到这个线条的时候，你的球它的球路就会有点不规则。场地常常是地板滚球选手们很需要克服的一个地方，这样子。所以前面在热身的时候，你真的是要去适应场地。但是其实，在场地方来讲的话，大家是在同样的一面场地上面，所以它其实某种程度上也可以算是一个大家在同样的状态下，相对公平。对，是公平的哦。那新北市仁爱之家 C 队是范发展、还有郭慕权以及陈玉吉3位前辈那在大龙老人住宅 A 队的话，就是林哲世、张文通以及洪样3位长辈。目前赛局上面来说呢，就是红队选了一个靠近自己的侧边，稍微中场距离的位置这样。那蓝队经过了一些测试之后呢，稍微有一颗更靠近的白球，大概5公尺多一点的位置。我今天看大概发球就是发在10字线前后啦，但是我觉得不会差太多，一般的距离都在这边。但我现在在思考一件事情是，他们不愿意发在 V 线附近，还是他们比较没有办法去把球控制在 V 线附近？我自己观察到几个点就是如果就场地的控制，就主播提到控制这2个字来说，其实有时候近距离不见得好控制。而且这个球的球种来说，球皮球种来观察的话，它其实是相对于同样的力道上面，可能会跑得比较远的这样子的材质。对，那可能就不见得那么适合打进。那在这样的打进，其实你进对手也进，你的机会多，对手的机会也多。技术成分会很高。对，我记得刚开始推前几年的时候，大家都喜欢近一点。但是慢慢有越来越施展开来的趋势，就是一直往中距离，或甚至于，今天不知道会不会转播到，就是我记得印象中有一组队，它是专门打很远的。OK， 对好，我们今天期待一下。他如果足够稳定的话，其实他距离远是有机会一直去拿分数的，去创造到可能3分甚至到4分的大局。仁爱之家 C 队是拿下了第1局，那是拿下了1分。对，最后一球有点小乌龙啦，就是红队把去推了一下白球，让他往推了一下篮靠，对，往后靠。不过其实刚刚聊到这个你发球的点在 B 线附近，我现在越来越尊敬
们的竞技组的这些选手，因为我看他们每次都可以控在 V 线附近。可是老师刚刚也有提到一个点，在刚开始运动会在推广的时候，有很多人喜欢把它在 V 线附近，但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甚至是今天所看到的这几场比赛，其实基本上都是在十字线的前后了，不会只是在 V 线附近，但是也没有特别远的、特别深的球。那这个就让我想到，像之前嘉生就有跟我说过，说在国际赛上面，其实你要么就是真的就是 V 线的周围，可能就1、2颗球的距离，要么就是你会变得很深远。所以对他们来讲，竞技组的现在其实也是不断的在训练自己，你能够打近的，但同时我也有能够去做深远作战的能力。这个要分析起来哦，其实最核心的就是，其实近的距离，大家的把握度都比远的距离要来得好嘛。所以一开始大家想要丢近的距离，这是可想而知的。我就是要熟悉这项运动，所以我从发近开始，不管是手丢，或者是像竞技组有轨道组的选手，他们都会先从掌握近的斜边这样子的方式开始去理解比赛这样子。那随着时间跟练习的过去哦，慢慢就会发现，其实有的时候你把那个风险从风险比较小的近距离拉到风险比较大的远距离的时候，如果这个时候你跟对手的实力有一点差距的时候，其实相对那个差距会缩小。对啊，因为他本来实力很好，可是当你拉到远了，大家的把握性都下降了，那你可能就可以找到一些缝隙，多了一点运气成分。对，像这个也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8月份刚结束的一场国际赛事，就是我带那个竞技组的轨道组的一位选手资文去一位女子组的选手，她一开始就是练大概3、4公尺这样子的位置。好，那经过了国际赛的大概第1场、第2场之后，我们在教练就有帮他观察到一件事情是，好像他的对手几乎都不擅长圆球，都不打圆球。哦，那此时此刻教练就协助他去做了一个调整，就是接下来可能对付国际的赛事上面哦，你就是去打一个很远的8、9公尺，去降低你跟对手之间的差距，因为国内当然推广的比较慢嘛，所以相对我们的实力一定是有一点点的落差的。可是当他拉到比较远的距离的时候，我们就发现那个优势是出来了。所以接下来的几场比赛，我们都鼓励他，那你就是发远，想办法去得到1分或2分。对，因为轨道组 BC3的赛事一直以来在竞技组里面就是准啊，就是很准啊，非常多可能性会发生。对。基本上你如果进的一个失误，那个是很巨大的。对，轨道组真的是，所以在 BC3的这个战场上面，真的你在竞技上面，你对于你所谓的精准控制的这一块，其实要求是更高的。的确是形式会长得不太一样。就是手丢组跟轨道组在进行的时候，的确形式长得不太一样，但是球的原理或者掌握球场的原理，其实有的时候会是一致的。异曲同工之妙。对，近跟远这件事情，其实是也是蛮符合这个原则的。所以也可以看到，现在我们国内竞技组有很多开始有国际赛经验之后，他们回来就会开始去思考，我以前的打法，我适不适合到国际赛上面去使用？当然，我觉得在同乐会里面啦，在运动会里面，大家还不用去思考到这么深层的一个东西。但是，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趋势。那其实你不断的在看比赛的时候，渐渐久，你也会想要去踹看。对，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比较是，我现在在场上看到这些选手，那我认为说他们放在这个位置上面，他们会去思考的一个事情。现在国际的趋势是这样，那我们也玩玩看。玩完之后发现，这个可能性还蛮大的。那不然我们就这样玩好了。像我是一路看着阿公阿妈的运动会过去10年到现在的状态跟状况嘛，那的确也是很开心。阿公阿妈从一开始只是想要了解规则，想要入手，想要理解，想要玩玩看的心态，慢慢我有看到很多的单位的老人家长辈们的选手们是已经开始会思考所谓的。我们姑且不要叫做策略，可能是那种，我要怎么样可以占到一点便宜？我要怎么样可以对我自己有利？我平常练起来，我就是这一边打起来很有利，那我就想办法去发这一边。我那边主要是我防守的位置，就是我开始觉得他们有一些思考了。OK， 这个真的就是，因为我们一般在讲说这个现在高龄化社会，我们第一个其实最怕的是什么？失智。对。
对，我们会一直不断的去想很多的这种去仿实质的运动。像我觉得最直观的就是麻将，对，那样去思考，然后像有些人可能会去打类似这种棋牌运动，对，去训练自己的思考能力。其实地板滚球你也要思考，所以我刚刚才不断的去提到说，它除了精准以外，接下来就是你的策略，你该要从哪一个角度进来，你该要从哪一个角度去做防守，其实在这个思考的过程当中都很重要。像刚刚在上一局，仁爱之家 C 队创造了一个4分的大局，没错，4分那真的因为是大局。对手红边没有办法吃的兵，已经留了很大的洞给蓝队啦。对，那这一局看到红队其实相对开局也是不错，都有在阻挡线上的位置。啊，这一颗就是从侧边去靠近了白球，也是蛮漂亮的。那我特别有观察到的是，因为叫做松寿族，它原则上应该是有在规则上可能是1位80岁以上就 OK， 但我看起来场上的几位大哥大姐队友之间的年纪差距说不定不会太大。对，哦，他们并没有想说为了规则我只要1位就好，没有关系，我们大家同年龄的一起来同乐。那我觉得这是应该就是好朋友，蛮不错的。对，应该是好朋友。但其实我能理解，因为好朋友之间，我会想要跟我的朋友一起上场。对。好，刚刚是文通大哥，那可以看得出来，他其实在行动上面的话，因为这个年龄也已经到了哦。在这个高龄化的社会里面，我们很常会说到的另外一个病，应该也是每一年哦，只要是跑医疗线的记者都会去跑到的，就是肌少症，所以还是得要多的去动。那在地板滚球上面的话，我们主要是坐着，所以是上半身的肌肉你会去动。那其实平常说还是要可能走走路啊，或者是可能稍微去这个爬个楼梯，可是稍微要辅助啦，需要辅助哦，因为现在其实渐渐的你的体内钙质在流失当中，那你可能膝盖上面会撑不住，但是不能因为这样就不动，还是要保持一直在动。推广上我们也蛮强调了，就是不是只是比赛跟打球而已，比赛之前的热身，或者比赛之前训练的时候，要如何让自己更健康，不一定是要打球要胜负重要，但其实健康相对是更重要的。这样，其实人生如果你可以一路的往前走，这才是真正最大的赢家。对啊，所以这个已经是这个胜负已经是超越场上，这个已经要到场下的胜利。像刚刚蓝队现在企图做一件事情是，我觉得是有一点大力的希望蓝色可以爬过红球，到白球这样子，对，或者是他就是希望能够推挤自己的球，想办法靠近白球，所以看起来他们用的力道并不小。仁爱之家 C 队他们现在的打法是我们在前2场总共有4支队伍，我们比较没有比较少见的，没有错。他们好像知道我推挤多一点是有利的，当然技术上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他们感觉上多推挤好像会觉得对自己比较有帮助，这个概念也是不错。哎呀，可惜了。但其实，在弹道上面都蛮准。看这个笑出来的是范发展大哥。好，所以还是由蓝队来拿下这一分。有推挤到得到1分，对。如果这个得分的，因为我们没有看得清楚，如果这个得分的是刚刚翻过去那一颗篮球的话，就会是蛮漂亮的一球。它借由2颗红球的碰撞弹了起来，跳到后面去。对。但至少在概念上面啦，是我们在前面没有看到过的。这个我有些时候在思考是大哥们自己知道有这个战术，还是旁边的弟弟妹妹告诉他们？我刚才心里面的开玩笑的想法是，没想到最猛的战术是年纪最长的先打出来。对，所以我们前面我们就讲了嘛，在同乐组里面，其实有的时候这个年轻一辈的，可能反而还比较不会是最主要的那个战力。我觉得有可能也会是直觉啦，直观上觉得说啊，我的球比较多在那边，我就多撞一下，多冲一下，多进去看看这样。所以结果我们看到这种战术出来是在松寿组上。好，反发展。那还是要提一下，在发球上的话，他们是怎么分配？因为场上是6位选手，但是只有4局。就是
只会有2位发到球，这是没有错的。那第一局如果有发过，因为蓝队有2次发球，红队有2次发球嘛，那你第一局发过球的，第2局就不能再，就必须由你的队友再去发，然后自己去分配。对，自己去分配就好了。然后每一场就是结算完，下一场再自己去做分配。对，不用固定，不用固定，以一场一场来看。因为一般在竞技组的比赛里面是大家都会发到球。对。这位是文通，张文通大哥。一开始有过一些讨论啦，就是3对3是否也应该回到竞技组的3对3是打6局这样子。不过我们就觉得对老人家的专注力、时间比赛的流畅度稍微会是4局最好这样子。对。那这么多年下来，效果也蛮显著的，所以就一直维持了，即便是3对3还是打4局这样。因为其实我自己在播比赛，我也会感觉得到，下午这个选手真的就是意志力的战斗，专注力会有差。意志力的战斗，还有就是中午一直在烦恼，就有晋级到下一阶段的选手就一直在烦恼说，中午要吃饱一点，还是不要吃太饱。所以到下午的比赛，因为我之前是有提过说，哎，有没有考虑过比2天，比2个半天？对，可是其实，在场地的租借上面，我觉得应该也是一支协会还蛮烦恼的一件事情。租借，我印象中可能不是最重要的因素啦，最重要的因素好像是，在协调机构内人力的时候，要同时一个周末2天都有安排到人力上面，也会有他们一定的困难。那我们毕竟不是老人家嘛，老人家体力要撑到2天，说实话也是有一个问号，对，也是一个问号。但其实刚刚有提到，就在机构里面的人力分配啊，我其实这几次在地板滚球里面，我觉得还有另外一点无憾，我觉得是很不错的一件事情，是我一直都有看到年轻人，而且是看到不同的年轻人，无论是在台中的场，还是我这次来3重。来到这个新北的场，那可能有比较多是北部，还有是花莲上来的这种团队哦。其实我都有看到有年轻人是跟在旁边，而且数量还不少，甚至在裁判上面的话，也都会有这种年轻一辈的，无论是去做记录台还是去做裁判。那这个就是因为现在真的高龄化的社会，而且我们台湾早就是已经进入到高龄化的社会，我们现在要防的是超高龄化社会。对，所以未来其实，在年轻人的能量上面的话，他可能真的有很大的一部分是要去支援、去服务到这些长辈。他有一点点，我感觉是这个台湾的小缩影这样子，就是慢慢，很多的工作啦，或是很多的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的连接，会往那个高龄那一块去靠拢这样子。没错。好，那最后是4局完之后，仁爱之家 C 队哦，7比0。哇，那他们在这几场的比赛里面，我觉得关键会是在第2局啊，那个4分的大这3位大哥很有气势，对，1分都不留给对手。第3、第4局的话，我觉得仁爱之家 C 队是有做出了一点不太一样的尝试。那这个对他们来讲，就是可能在后续的战场上面，他们能够有更多的发挥。7比0，最后是仁爱之家 C 队收下比赛胜利。下场比赛随后登场，邀请观众朋友们持续来帮选手加油。稍作休息，我们马上回来喽。
场第3，南丁格尔 A 队，王建辉、范纯玉、梁月女；大同长吉 B 队，曾志忠、王金枝、郭林丽玲。场第4，爱川贝 B 队，高月美。紧接着要登场的是乐龄组东老 A 队，来面对征服共好基地 A 队。在场上的话，可以看到永和根子哦，这边的话就是身穿红色衣服的哦。另外一边的话则是身穿黄色衣服，也准备要进入到这个等等哦，是吃饭时间这个午餐的时间了。所以现在这个时间点，对于场上的这些大哥跟大姐们来讲的话，应该也稍微是上午场的意志力之争了哦，在专注力上面多少应该也会下滑。我觉得专注力这件事情啊，我觉得刚开始几届的时候好像稍微严重一点，然后接下来这几年，我觉得大家慢慢有准备了，不管是大哥大姐们自己心态上的准备或体力上的准备，或者是陪同的带队的人，或不管是领队或者是陪同者或社工们，其实慢慢在这件事情上面也有所准备了。我就会觉得，感觉起来前几届的大哥大姐们体力没那么好，但是这几届的大哥大姐们的体力越来越好，这样。还有可以看到马春梅头发的颜色是蓝色的吗？对啊，哇，这很酷哎。东区老人之家 A 队哦，这个是许福堂、陈明港以及杨秋霞。除了体力上面，我觉得这几届跟前几届有所差异，感受上的差异之外，还有一个是参赛人数的确是越来越多。就是以前有一队就非常厉害了，有 A、B 队也 OK， 现在已经到 D 队了，就是 C 队、D 队，可见一个单位出来的人数是逐年在上升的这样子。这也是我们蛮乐于在推广上面见到的。哇，我如果没有看错的话应该是红边的队伍旁边还有一位正在做一些记录，我不知道他是在引导的，就是画面上的右边稍微被裁判挡住的后方那一位年轻的应该是红队的队友吧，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在做一些战术上的引导，还是只是拍照好看。因为我本来以为他手上拿的是计分记录表导播马上帮我 take 他，都要把它记录起来啦。他们回去的时候应该会有这种所谓的这种框，是可以把照片都放上去的。蓝队这一球还不错，而且他是闪过了红队的阻挡球去靠近了白球。接下来是永根郝兆。征服共好基地 A 队的话是国强，还有马春梅跟劳秀兰。我自己会觉得刚刚那一颗是蛮漂亮的哦，就是轻碰了一下自己的球，然后也是靠近了白球，虽然没有取得的领先，但对下一球的打击也是有它的效果。这位选手突然来了一个棒球式的丢法哦。但有点太偏了。他意识上面知道，他现在必须去破坏场上的球线，或者是往前推。对。只是技术上面可能一开始想要砸球，就是稍微会偏差了。这一球也是偏差了。那在投球动作上面呢，其实，在平常训练的时候，如果每一个单位的人有听到的话，我会稍微建议是说，一开始每个选手
大哥大姐都会有自己想要丢的，不管是下手丢或是上手丢，那我都会鼓励他们多用几种多一点的丢法，因为其实真的也蛮多的选手他是多试了几种动作之后才找到自己合适的动作。现在是东区老人之家 A 队哦，1颗球直接抵了征服更好基地 A 队的所有射球。然后接下来有无限的加分机会，不过其实可以看到，在蓝方的这一侧哦，其实前方是有4颗的红球，就看应该是会遮挡到精准度，对，能不能从2个红球红中间之间？哦，好，现在是变成蓝红之间还是有一个还是有洞的，大概2颗球，我们通常会称为带口啦。这个带口如果有机会把球丢进去的话，那个得分的机会是大的。看到非常多队友给自己的队员指导。现在就看后续的加分机会哦，因为红蓝的带口目前这个通道都还是 open 的哦，但这个就是准不准的问题。对，这就是技术的部分了。最后的2颗射球，最好的位置真的是红蓝中间的点了哈。那甚至于可以大力一点都没有关系，撞到白的往后都没有关系，因为如果有仔细的观察的话，白的后方也是篮球。那他跟裁判做了一些询问，看起来是有弃球的打算吗？真的2颗射球，因为他认为说自己可能怕去推到在场上的红球，怕有这种乌龙球的情况出现，所以选择是毕竟才第1局啦，比较保险的一个战法。动作上做得很好的，他先问裁判了，现在是谁得分得几分？那确认是我们自己得分的话，他才做弃球的动作。那策略上，当然教练肯定会看到的比选手更多，就是这个时候如果会，身为他的教练就会鼓励他往红蓝中间这个洞去攻击之外呢，实际上力道大一点都没有太大的关系。但唯一就要闪过风险最大的就是那颗距离白球最靠近的红球，这样。接下来就要看第2局哦，因为看的比赛比较多哦，这个时候我就会心里面给自己一个预言或预测，是说，今天蓝队选择了把这2颗弃掉，可能少1分的机会，那接下来会不会对赛局有所影响？就是我自己会想要观察的点，这样。蓝队不错哦，选了一个也是。我不知道是不是我今天的印象，我看到蛮多都是这种偏边一点点，但是是长距离的，已经6、7公尺了。今天蛮常出现这个位置。弹道其实还蛮直的，而且它的力道也不错，但这又是靠了一下白色的母球之后往界外区滚过去了。再调整一下自己的椅子。其实调整椅子这件事情还蛮重要，尤其是你的方格就这么大，但是调整椅子会直接性的影响到你看到球的角度。实际上，在那个格子里面啊，可以运用的角度真的是非常的多。对，绝对不要单一的就在一个椅子上不动这样子。这
这个时候的目标应该放在想办法把红球推高进白球。不过目前的话，征服更好基地 A 队看起来还是打带跑啦，就是一边去靠近白色的母球，一边做防守。这一球蛮明显，就是为了碰撞，但出手就歪了。因为有时候我们会加大力道呢，就会造成控制上的比较困难的部分。但如果他是为了想要把红球撞进去的话，那个策略上是对的。下一颗马上缩力道改成贴的，这一球其实也不错哦。我稍微走得深了一点点哦，这个是最后一颗球。对，那唯一的劣势就是已经最后一颗丢出去。对。那现在的话，红红之间的带口其实是非常大的。蛮大的。对，对于东区老人之家 A 队来讲的话，现在手上的4颗蓝色色球，无限的加分机会哦，可能是可以来创造4分的大局。但是现在刚刚的那个红色色球，虽然走得比较深，它没有进到这个防守的概念，但是它距离母球比较近，所以它也是很有效的去缩小了得分圈。好，小力了。瞄准的点会是建议选手可以偏向红跟白的中间这样子的力道，力道上的控制呢，可以是贴或是比贴再大力一点点都没关系。目前他队友协助他做调整的这个位置哦，其实也是蛮值得讨论的哦。就是会不会其实是看到的洞口比原来的洞小？他现在调到这个位置的话，要看的是红蓝之间的这个带口，或者是他改变策略，其实是想要碰撞，不然其实原本的蓝色色球，对，不然其实我自己会选原来的位置继续出手。好，就是红蓝之间，而且是靠着一颗星现在粘上来了，这个蛮 OK 的。那就结果来看呢，他是借了一下红球。对。好，那接下来可以再重复的路线，甚至是重复的力道，再继续的来试试看。不过其实刚刚在征服更好基地 A 队最后的这个直球，它的效果至少在缩小了得分圈之后，其实是一度的带给了东区老人之家 A 队一点压力。目前抵抗了2颗，看能抵抗几颗？对。不过我现在在场边看的话，我突然间又注意到一件事情，现场好像没有计时，对不对？所以是因为运动会就没有特别计时。阿公阿嬷的部分目前是没有把计时排进去，这样。所以他们如果真的需要做思考的话，其实他的节奏也是可以放慢的。是可以放慢的，是可以放慢。那就过往几届办起来的经验呢，其实阿公阿嬷有的时候比我们还不想拖时间。对，这个我深深的有感觉到。对啊，就是我觉得是专注度，专注度当然是一个部分了。那另外一个部分其实是，我认为在运动能力上面呢，其实阿公阿嬷在跟身障者在比的时候，还是阿公阿嬷会稍微灵活一点，就自由度高一点的情况之下，每次出手的秒数的确是不太需要像身障者这么久的。对。而且阿公阿嬷会有一种很漂培的感觉，对。好，算了啦，没关系，我下一局我再调整。想那么多干嘛？对，我就先这样做嘛。但我自己有观察到一个部分，就是在蓝队东老这边呢，他们其实是有一个大哥是专门在负责3位选手的调位置啊，对，就是画面上照到的这一位，他在负责帮选手调位置，甚至告诉他打哪一个点，甚至于跟他讲一些策略。我自己觉得这个形态是蛮好的，就是有一个leader 的感觉，同时有一个人负责动脑袋，其他人是负责执行这样。那我觉得这个模式还不错。这一颗红球相对是很漂亮的哦。我已经看到过非常多次了，我觉得阿公阿嬷应该已经开始有一个策略上的直觉了，就是说我不管我第一颗发球是距离白球远或近，我至少都要在挡住对手的路线上面。
这样子的角度我已经看到过很多次。这一颗真的就是直接就是技术的展现啊！停球的位置或者是方法都是一球界这样子，是蛮厉害的一颗哦。但红队也不需要因此感到困扰，就是持续朝同个点再往前推，这样子非常多机会红球都会留在白球前面。因为前2局其实红队在解球上面都是花了比较多颗哦，甚至第1局我记得是蓝方1颗球直接抵了红方所有球。那第2局的话，红队也是到了自己的最后1刻，才终于顺利的化解，才有1颗稍微比较接近的球这样。不过现在其实就是我前面所提到，就是在 V 线附近的球，那就是准度的问题。因为基本上在这种球型上的话，我相信对于场上的6位选手，应该问题都不会到太大。那就是像刚刚有穿过去那个，其实都只是想要去做破坏，所以它力道会放得比较大。现在要确认一下两边到底哪一边是比较接近白色的母球。这一次在 V 线附近，大家的距离就会比较紧密一点。好，现在的话是换成了东区老人之家 A 队。那在红方征服共好基地 A 队的话，则是手上还有2颗自己的色球，调整了一个比较平行的一点的角度。后面那位大哥也有告诉他说：“哎，你刚刚的问题出在哪里？”这其实，在规则上，运动会里面真的不会抓得像竞技组来的这么严。不会，这个画面绝对不会出现在竞技组，不会有这个画面出来。甚至于国际赛事上是规定你的教练是不能用任何形式去做一些提醒或沟通其实都不行。还有像是我们前面有提到的，像 BC3 或者是其他有这个辅助员。那 BC3 的话是，你在这个轨道的运动员，他也有一些相关的规定。然后还有你旁边可能，我记得是 BC1 还是 BC4 会有这个可以帮忙去拿球的 BC1， 对，辅助员嘛。对，辅助员的话，其实他也是有相关的规定。对，他不太能够对选手做一些直接的沟通，甚至你要去背对球场。对 ，BC3 要背对球场。那 BC1 虽然没有背对球场，但是他能够做的动作也是有所规范的。基本上就是帮忙搓搓球。对，这边可以请别人帮忙搓搓球吗？你是说搓远阿公阿妈吗？对对，阿公阿嬷他们自己都很会搓啊。他们自己都会搓。因为我突然间有一个印象出来了。就是我之前在看阿公阿嬷的时候，阿公阿嬷还会想要再多指到第3颗球哦，跟别人借球。对对对，他们还会意犹未尽。意犹未尽。对，觉得我刚才那球。刚刚贵宾有没有意犹未尽？我觉得有哎，因为其中有一位贵宾，因为时间快到了，我说不好意思，我们待会就要进行比赛，这个场地他有一点失望的神情，说他只能打这样。所以接下来可能等到明年的贵宾邀请赛要打2场，或者是他们的时间可以帮他们再拉长一点。对，因为他们其实打得比较慢。我刚刚稍微在旁边看，他们可能在瞄准上面没有阿公阿嬷来的这么得心应手，所以他们其实打得比较慢。因为真的对地板滚球的规则就是第一次听的，所以就要适应的。对，而且我看后来连裁判其实都是让贵宾来担任。其实我们从裁判一开始是我嘛，后来是我请了其中一位来协助，也体验一下当裁判的乐趣这样子。而且我在旁边看他，包括在 Q 说，接下来是由哪一边来投掷，我觉得他 Q 的还蛮开心的。目前红队没有想到，其实有机会看起来分数不少，加分的机会要出现了，而且他这一局是大局哦，3分的大局哦。哇，那这样的话，一口气在第3局把分数反超过去了。他们自己也给自己大声的鼓励。所以你说他们没有想要拼搏的斗志吗？我觉得不是。有啦，只是胜负没有放得这么前面。对，应该是说在这个拿到很多分数会非常开心。但是赢就是加分啊。回推到我们讲细一点，蓝色这边做了比较值得讨论的部分就是一直想要透过右边去靠近白球，右边去靠近白球。
实际上却忽略了其实白球跟红队之间没什么阻碍。正因为没什么阻碍，最后才能够多拿到2分这样子。所以事后如果真的要检讨，有进行到检讨的桥段的话，其实蓝队可以思考一下。一直不断的进攻，假设都没有成功的话，一定要回头去想一想如何降低别人的得分，这样。好，那就我觉得第4局应该可想而知会是很精彩哦。对，现在领先1分的是红方，气势上来的是红方嘛？对，但大家会注意到，其实一直以来球比较直、比较稳定的，相对会是蓝方。好，我们就看最后1局两队的表现。但蓝方其实在前2局都是只拿到1分。这一次的开球，球是有靠到白色的补球上，但是在角度上面的话，并没有去遮挡到红方，要去做破坏，但弹道不太对。这个时候我回头就去想问一个问题，大家有没有印象？第1局蓝队是不是弃了2颗球？对，大家看一下现在的比数，就会了解到我在第1局做的预言。好，就是你弃球也有弃球的风险。你看现在就差那么1分的时候，如果刚刚你愿意去拼搏最后的2颗蓝的，想办法进洞的话，也许现在是平手。对，所以其实地板球真的很有趣，它是1球连着1球，1球连着1球产生连接的变化，甚至1局连着1局，1局连着1局产生连接的变化的。你的现在做的很多决定会影响到你接下来承担的东西，这样。对，但阿公阿嬷其实就比较像是我们一般在看这种比赛里面的一般组啦。对，他就不是所谓的公开组。那有些时候他会有气势来了，这一颗也蛮靠近的。对，所以我刚刚所提到的就是比较像一般组，有些时候是自己手上的武器没那么多，他们可能在思考上面就会比较保守。我完全理解，因为我甚至讲的比较白话文一点，他们能够顾好1局的比赛就已经很棒了，真的。像可能对于红方来讲，刚刚3分的这个局可能也不在自己的规划里面。但是看起来气势是有上来就看整个丢球的表现。还有1颗的射球，就如果红边把球丢完了，这个时候蓝边的反应也就很重要因为可预期的是，如果红队全出完，而蓝队有1分的时候，目前是平手的，最后第2分到底要不要去冲就又变成蓝队的功课。对。那当然对红队来讲没什么功课不功课，我想办法靠近白球是最好的解决方案。想要用靠的，而且是想要带有一点防守意味所以应该是瞄准蓝白之间啦。但这个是稍微小力了一点。现在此时此刻，蓝队就要想一下我拿1分我是平手，我势必是要攻第2分那攻什么角度怎么攻呢？把椅子移到这边的话，应该是红之间的带口。没错。那红之间的带口，因为刚刚还是有1颗靠得很漂亮的球，所以现在的得分圈其实很小，基本上是要完全粘到白色的母球上。哎呦，好球！这个可能要问一下分数这应该是 MVP 啊。对，这个要问一下分数了。后面这位大哥非常棒他直接就协助问多少分。对，现在到底是几分因为也没有时间压力那就是直接保险气球了。直接保险气球，因为后面会有任何的风险出现，都可能会让这场比赛没有办法把胜利所拿下来。OK， 所以在后面这位帽子戴眼镜的大哥，我就觉得经验丰富，很像是裁判的教练的角色，对，他经验很丰富。好，所以在确认是拿下2分马上就做气球的动作了。最终的话，东区老人之家 A 队。虽然说在进入到第4局的时候是落后1分，但靠着在第4局拿下了这2球，也顺利的把比赛再逆转回来。比个赞，4比3，恭喜东区老人之家 A 队在这场比赛收下胜利。
那紧接着会登场的一样是乐龄组，也同时会是我们上午的最后一场转播的比赛，所以也请观众朋友们要持续的锁定。我们就稍作休息，等等马上回来喽。12点还有一场，12点结束还没啊？他说12点还有一场。谢英，东老 B 队。大元良，许玉成。场第2，乐龄组永和更新 A 队，夏慧芬、尤兰阿依、江雪清。南丁格尔 B 队，陈天渊、谢淑云、王连泰。场第3，乐龄组新北仁爱之家 B 队，蔡心如、陈凤梅、吴庆章。中心社区长照机构 A 队，许重阳、许丽月、杨林淑珍。场第4，乐龄组征服共好基地 B 队，林荣田、施明崇、尤善雄。树德里关怀据点 A 队，李兰、杨谢香兰、林菊兰。场第5，乐龄组以林长青学园 B 队，郭林瑜、郑学正、许凤萍。活力3人组陈美月、刘美玉、朱黄秋芬。场第6，爱家贝 A 队，马文庆、李文书、刘学美。北区老人之家 A 队，王金莲、蔡文海、王春友。场第7，永和更新 D 队，唐玉燕、柯凤珠、邓秀兰。北区老人之家 B 队，郑山义、张纯芳、连文福。场第8，宋德里关怀据点 D 队，邱桂梅、郑曾月荣、宋美胜。基隆七堵泰安发展协会陈玉凤、林高瑞文、杨丽娟。请以上唱评选手至场上准备比赛。大会报告，提醒一下，下午的比赛会1点准时开始，请下午要1点比赛的单位请把握时间用餐。另外，如果你有拾获多余的球具，请你送回裁判
乐龄组在上午的最后一场比赛，以林长青学园 B 队来面对到活力3人组。那陆陆续续的在上午场次哦，也是要准备进入到最后一场。那等等会有一个中场休息的时间呢，会是半个小时，会一路得到下午的1点。那其实今天可以看得出来，最大的组别就是乐龄组。乐龄组的这个队伍的组数其实还蛮多的，而且是不是？我总觉得运动会好像这几届越来越多参赛的队伍了。是。那我刚才还特别去跟蓝队的以林打声招呼哦。因为我跟他们这一队稍微有点渊源，就是他们第一次接触地板滚球就是我去推广的。对，那个时候所以看到他们从不知道地板滚球的白纸到现在已经可以这么多队出来打，甚至于成绩还不错，其实我自己是蛮替他们开心的。这样，引路人。所以刚刚导师你有去问他们，他们正式的踏入到地板滚球，然后开始接触，从原本可能只是想要试试看，到现在已经变成一位选手。这一路以来，他们有什么心得吗？我一直访问他们，他们都呈现出，问到他们都呈现出，其实是打这个球是让他们很开心，同时开启了每年的同样的一个话题，这样子。都会有一件事情是让他们去记得，可以去讨论，甚至是团队合作的。然后刚刚甚至聊到说，他们接下来可能有一点点传承的意味，就是可能开始就是让没有打过的也可以出来参赛。对，可能比如说1、2位比较资深的来带，1、2位是比较之前的这样子。他们接下来有考虑，我自己半开玩笑说，是要开始练2军跟3军的吗？对，这个真的是要练2军跟3军的。然后活力3人组是陈美月、刘美玉以及朱黄秋芬。那另外的话，则是以林长青乐园，不好意思，是长青学园 B 队，则是郭礼瑜、郑学正以及许凤萍。红队上一颗很漂亮哦，几乎是贴上了白球这样。经过几颗的尝试之后，现在看蓝队能不能经有一些碰撞改变局势。我现在靠在白色母球上的这个红色的色球，感觉是直接粘在旁边哦。它中间好像没有空隙，所以一定要去做破坏，不然的话，你后续是没有得分机会的。这一颗篮球放上去之后，感觉就会不太一样。两边现在都是2颗的色球，还帮忙按摩肩膀吗？做投球前的准备，还要包含按摩这个项目。好，因为我们在队伍的后方哦，所以其实我们看得到，就蓝队的视角来说，它有一个点可以攻哦，就是去攻蓝跟白中间那一个洞，看能不能卡在上面，把偏左了。现在意识上面都是去破坏。最后一颗了，可能就要相对要保守一点点。好，这个好球我自己觉得这颗很不错哦，甚至有可能让蓝队获得领先哦。对。不过其实这几场这样看下来的话，我觉得有蛮多队伍喜欢把队上真的可能比较稳定一点的放在最后的这2次直球。对。但是其实，在国际赛上面的话，有一些时候你会看到，是因为你每个人手上是2颗色球投掷机会。所以有些时候真的需要去做，一定得要去做破坏，你稳定度要发挥出来的时候，他会先让你队上比较稳的这个人，我先吃其中的1颗，我先确定我破坏掉，我后面我才有机会去做加分或者是做布局。对，刚刚画面带的比较快了哈，我自己会觉得说，蓝队可以多做一个动作，是说直接请裁判测量，或者是再举手问一次，有没有可能有第2分的可能性这样子。但这一局至少对于
蓝队解掉那一颗红队的贴球，执行的还蛮漂亮。所以第一局的话是由以林长青学园 B 队拿下来，如果是拿下1分，就是靠着最后的那一颗破坏。回复主播刚才提到，就是其实他们蛮喜欢把有把握的选手放在最后的投掷，这个也是如果是团队比赛当中真的是蛮常见的。那相对的个人比赛，或者甚至于是竞技组的比赛，其实就关乎到你现在的策略到底对你的需求是什么？你的需求是什么？对，并不一定有把握都会放在最后面或最前面这样子。那观察了那么多的比赛下来其实你6颗我6颗的情况always 都会有1、2球是关键的，但可能会发生在中间，可能一开始就发生，有可能发生在最后一颗，这样都有可能。所以其实，在那种时候，你就必须要让队上最稳的选手就要先跳出来，或许会消耗到他的球数，但是没办法，因为这个一局一局看，就是你要先求有，然后再求加分。好，国力3人组现在在场上的3个红色色球，看起来是已经陆陆续续有围起来了。这个等长青学员开始直球的时候，应该会稍微有点头痛。红队可以尝试一下碰一下前面挡在白球前面的2颗红的，看能不能取得有利的位置。如果让红球更靠近白球的话，那个防守力是更好的。哎呀，可惜没有。这个角度应该是想要去push自己原本的红色色球，因为红色色球有2颗，所以这2颗其实它的这个在投掷上面，它的 target 是蛮直观的。放在后面也是可以接受的因为等等，如果白色的母球被往后推的时候，通常我们都称为这颗球是有点陷阱的。对，陷阱就放在这里好，接下来是一林长青学园 B 队自己的4颗色球，但现在会有点头痛。对，上一局扳回比数的这位选手，看他有没有机会多得分许凤萍，许大姐是吗？现在就是让凤萍大姐是先出来去做破坏。刚刚就有特别讲到，这个在策略上面，因为你现在有需求了，早一点让比较稳得出来。OK， 再往内推，这是真的准。第2球基本上瞄一样的点就对了。对，不要碰到红的，什么都好。歪了，歪多一点还好一点。对，他刚刚一丢出去的时候，自己也知道，自己也对。可能是稍微吓了一下。我突然想起你的形容，自己也小小中意摔了一下。OK， 接下来是最后的2颗球。这一颗也蛮准的再往内靠，不过目前都还是只有1分要想办法停郭大姐才有分，才有第2分。那这个第2球就有偏。好，所以还是由蓝队一林长青学园 B 队来拿下这一局。不过这2局目前都是只拿下1分，各拿下1分的情况之下，大比分是2-0。第3局对于活力3人组来讲，真的要寻求突破口。不过怎么看到他们在跟这个以林这里的后方的教练在聊天了？看起来像聊天，希望是讨论战术了，看起来笑笑的。然后讨论战术，我看到的反而是更有趣的一点，好像有人在发零食，补充有人在发零食了。就大家可能这场完之后还可以约出去，对，应该也会有这种的啦，就是在比赛的时候遇到，然后发现大家一起玩，他们就会互相留个赖啊，然后等到这个平常的时候需要练习的时候，想要找个伴。然后之后就会组在一起。我记得竞技组就有这种的，就是他们后面反而就因为这样子，然后就组成一队。组成一队可能的确在还是在运动会的时候看到的，就原本2边可能是对手。对。然后后来认识之后，那不然我们今年来组成队看看。这绝对是有的。那我自己是很喜欢看
选手去国际比赛的时候交换小礼物，跟互相要社区，然后对拍照这样子的交流，因为那就会有一种场上我们是竞争对手，但场下我们是朋友，我们要互相进步的那种感觉，这样。那讲一个分享一个好笑的，就是飞球很漂亮。好，那红队有一颗蛮漂亮，我们再看接下来的发展。对篮球也不是什么，就并没有特别的阻碍这样子。对。那我们在国际交流的时候，曾经有跟日本队比赛，或者是去日本那边交流，去日本跟日本的选手做交流，然后日本队很喜欢台湾的凤梨酥。那这个时候台湾的选手听到眼睛就亮，耳朵也竖起来，为什么呢？你想输是吗？我们就一直送凤梨酥。哇，现在还要用这种谐音梗，还绝对不要让对手知道这样子。我觉得日本只是觉得那很好吃，就很喜欢吃。结果我们居然把它谐音梗都拿出来用。我们竟然有下一些那个。这球也漂亮。哇，你看他很可爱哦，吐了一下小舌头，因为他原本以为还是对他要继续做投掷，他忘记了他现在比较靠近了，然后对方的手上还有3颗的射球，现在投掷1颗，不过是往后滚哦，距离比较远一点。火力3人组手上的2个射球，但现在在他们前方的话，其实角度是比较小的，应该还是看得到，就是尴尬了。对，但是是个蛮尴尬的一个角度，有半边的角度都被篮球占住。削了一下，可是现在削这种比较偏薄球的情况之下，母球又向后靠，角度又更小。最后1颗的话，可能要力球靠近就好，把偏了。这个也是在手头上面会遇到的，就是毕竟跟轨道组不一样，轨道组就是完全固定在那边，可是手头还是会有自己出手的稳定。出手歪是挺主要的。好球，就看看有没有比红球进攻。一样。最后的话是1分吗？对。好，所以还是稍微比红球再更远一点。好，但是连续的这3局都是由以林长青学园 B 队所拿下来，但他们在这3局里面分别是拿下了1分，就是3比0。而且3比0再进入到第4局，这个也算是有一定程度的保险分。场边怎么了吗？场边就是你会看到2队的选手在局与局中间互相聊得很，对，他们会交流，而且我发现他们不是选手跟选手之间的交流而已，他们是连后面的好像都一起交流。朋友跟朋友之间，对，交朋友来着，很棒。好，由得分率最高的这一位大姐来出手，想要保住这一局。这一球很不错这一球非常的不错。我自己觉得，就前3局来看，这一球至少能抵挡3到4颗以上，甚至更多。好，现在主场1颗。这地板滚球有一个大家流传的一句话是说“一贴治百病”，就是对，就是。不管是竞技组或者是推广的运动会其实有1颗贴住，基本上你就会觉得这一局比较安心了。现在已经当2颗了，真的是一贴治百病。但是球没有贴下来，反弹出去的，是要比较硬一点的才是。因为活力3人组在这一局还是要追分啦，所以这3分要来追的话，现在其实就是看看能不能够继续的把母球往后方推到自己现在在场上的这2颗红色射球里面，还是有逆转的机会。碰到白的不要碰到蓝，但中间要大力。
是看起来大哥大姐当然力道是个状况嘛，就是比较欠缺碰撞撞击这样子的球。好球 ，OK， 好球。这颗最后一颗还不错哦，最后一颗有1-2分，1分到2分的机会哦。虽然说是花了所有的色球才终于建立起这个通道，但是蓝队可能要冷静一点哦，问分数，如果赢了，也许就拿下来了，然后不要太过于兴奋的想要去进攻。但我看他的表情，他蛮兴奋的。这个是郑大哥，你会让对手万一再多得第3分的话，就比较。你看这种笑容，就是一边做一边笑，他其实就是他不管了啦，反正他就想丢。笑太多，丢歪了。对啊，这种笑容他很 enjoy 的，学郑大哥。啊，现在手上还有3颗蓝色的色球。不过他们刚刚其实，刚刚这个郑大哥他投掷的第1颗，其实还蛮危险的，因为他是直接推了那个红色的色球阵。这一颗轻轻碰一下也是还 OK。最后再让主攻手上来开心一下。这个是徐大姐，他们应该就是最直观的想要把蓝的碰撞到比红队更靠近白，然后轻轻碰。哦，真的传很稳。好，最后看一下这一局还是蓝队吗？还是蓝队拿下来哦，很不错。你看场上就是摇头，没关系啊，没关系啊，就这样。我也没有要特别上去看，就这样。我们等下要来聊天的哦，所以活力3人组有1分哦。活力3人组的分数哦，那刚刚应该是问他说要不要上去看第2分啦，他就觉得说其实也没关系，因为无关胜败。好，那最终的话，在这4局比赛完成之后是3-1，是由以林长青学园 B 队来抽下这场比赛的胜利。哇，那这场比赛是真的还蛮精彩的哦，因为无论是在比赛的过程中，还是说在整个比赛的结果上面的话，其实有来有往啊。所以说，在这一场比赛里面，虽然最终是3-1，但是我想在内容上面其实是有很多值得讨论的空间。我觉得上半场上午的比赛哦，其实看的真的是蛮开心的啊，就是看到蛮多选手已经开始有一些贴球的时候，就一定要放在对手的防守线这样的观念。我除了看到很多这种球之外呢，他们在距离的选择上面也开始越来越打自己顺手的球这样子哦，我觉得很开心。那更重要的是，我觉得我们跟主播还有聊到一些，就是有几位选手表现得特别突出，这样子，尤其是就像刚刚那一场比赛，可能我们心目中的 MVP 人选会是一样的哦。是。对，那就会令人期待，就是下午的那个预赛过后之后，应该会看到更多更精彩的比赛这样。所以下午的决赛阶段，也邀请观众朋友们持续的锁定，一起来帮场上的选手加油。上午感谢您的收看，也感谢老师的陪伴。我是秉承，我们下午见喽，拜拜。见。